然后我看你们刚才问的问题是，就是我看剧的时候有没有在哭，有没有哭啊？我先说几个我能现在记住的点。第一个点是我在看大结局的时候，我真的很难过，我确实有。然后第二个点是我在看这个梦贤姐，就是真相公开的时候我也有啊。然后还有一些细节的点都会有眼眶湿润的感觉吧。回旋镖扎的疼吗？疼啊，朋友们，当然疼啊。有点疼。你的眼泪是怎么控制的？我的眼泪是无法控制的，就是因为真的在很多阶段的戏的感受里，其实是蛮难过的，所以我的眼泪是没法控制的。我的眼泪是没法控制的，朋友们。这个回旋镖扎的我也疼啊，但是我觉得两个人各有各的疼吧，好在结局是完美的，是美好的。我觉得各有各的疼吧。回答一下什么时候3开拍？这件事情我就不是很清楚了，这个要问一问就是制作方的事情。这个我们刚拍完2也没有多长时间，至于有没有3或者3要不要什么时候开拍这件事情我真的不知道。哪一场戏印象最深刻？我觉得一个是其实对于我来说，其实很多场戏印象都很深刻的。我列举一下，我觉得首先是就是他再次来到就是我们之前住的那个怀金的家的门口的那场久别重逢的戏，其实是蛮印象深刻的。然后包括每一次的回旋镖扎在了我的身上，其实这个戏其实也是蛮印象深刻的。然后包括和就是婉婉在订婚就是上门提亲之后的一些拉扯的情感戏是比较深刻的，还有一些大结局的气氛也比较深刻。会有阶段反应吗？会有。之前有那个朋友在现场来去拍这个杀青的那一天做一些支持嘛。但其实我也给那天的朋友说声很抱歉啊，那天其实就是没有阶段反应，就是拍完戏其实蛮难过的，也很难受，然后身体也不舒服，所以那天就走了。然后敬酒的那场戏，其实对于我来说也比较深刻，因为跪的那一下，其实我们俩眼神里面其实虽然说没有说什么，但已经表达了很多。然后把他第1季对我的说过的话，我也重复的告诉他，希望你生活美满，希望所愿皆所得。谢谢。然后今天放的这些歌也其实都是，就是你们知道这首歌的 BGM 是在哪个情节吗？
在萌芽，回不去那年，剩下过几个奖券，还能再兑换吗？原来有些人一生也放不下，是青春的他，是心底的初夏。就是你们知道这场戏是哪一个片段的就是那个 BGM 吗？好久不见了，你现在还好吗？是公子白马，追不上韶华，记忆里的他依然完美无瑕，遗憾在萌芽。对，就是回不去那好久不见，对，好久不见，好久不见，好久不见，个奖券，还能再兑换吗？好久不见，好久不见，是对，是好久不见那里。一生也放不下，是青春的他，是心底的初夏。路过的晚风，请告诉他，我真的很想他。好久不见了，你现在还好吗？希望还没有看《爱如上学》的朋友们可以多多支持。然后我的建议呢是希望大家第一部和第二部连起来一起看，这样的连贯性会比较好。然后或者说之前看过第一部的朋友，其实在一些剧情量可能会有些忘的朋友，也可以把第一部重新看一下，然后跟着第二部一起看。桥归桥，路归路，我不同意。谢谢你们的支持，真的非常感谢你们的支持。谢谢，感谢。希望平行的世界里，孟怀金和舒婉能一直幸福下去。今天没有办法跟小贾联系，因为他身体不舒服。谢谢艾米，谢谢茅台姐姐，谢谢托利，谢谢你们的礼物，谢谢大家支持，谢谢，感谢。那哪个片段对于你们来说是比较看起来共鸣比较强，然后会觉得比较好看的片段，也可以跟我说一下，就哪个片段是你们会觉得比较好看的。就哪些片段是你们觉得很好看，然后看完之后觉得有被戳到的这个片段。不喜欢我了吗？婉因为我的片段都好看。最后哭着说我爱你是吧？老了也是法拉利。OK， 老了也是法拉利。别提了，朋友们。当时就是这句台词，就是包括那个，你是不是？我觉得你在心里面骂我，因为那个，恐怖如斯。就这两个片段，别提了，朋友们。那台词真的是让我有一点点很难讲出口，但是最后还是讲出来了，
喝酒那段自哭泣啊，喝酒那个片段，其实演的时候我其实是哭崩了，只是最后没有剪进去，因为那天晚上对于孟怀金来说，其实冲击力是非常非常大的，因为那天晚上，其实，因为你知道第二天王婉要订婚嘛，然后就还蛮难过的，而且助理这个时候其实上来其实汇报了很多事情，其实孟怀金的爱一直都很重，因为他有很多枷锁在困着他，所以在那一瞬间，其实他也把自己的心，其实内心感情一直也是藏起来的，在那一个瞬间，其实是掩面痛哭，其实真的很难过。那场戏其实拍，大景和近景的时候，我其实都哭崩了，只是，对，哭的反正蛮难受的，生孩子片段，2里面好像没有生孩子片段。对，我觉得其实从孟怀金无数次的凝望里面，其实都能感觉到，思念和心痛的，然后我也想跟支持我们的观众朋友们或者剧粉朋友们说一声，这部剧我们拍摄的也是蛮辛苦的，谢谢你们的支持，是因为有你们的支持和守护吧，才会有第2季。因为记得第1季刚播的时候，那时候数据可能没有那么的好，然后我就说可能没有第2季，也是因为大家真的喜欢孟怀金和舒婉的这个角色，是因为你们的真心的守护和陪伴，才有了第2季，才有了现在的一个暂时的结尾，孟怀金和舒婉很幸福的一个释然。真的谢谢你们，谢谢你们，因为有你们的支持和守护，才会有第2季跟大家见面的机会。那我们唯一能做的就是用心去把这件事情尽全力做好。虽然说当下很难，但就演戏的这颗赤子之心，昨天在看评论区被很多人看见的时候，还是觉得蛮温暖的。很谢谢大家，真的感觉蛮开心的。然后也只有这样做，才能对得起大家的支持吧。戒断多久？我觉得这是一个很难回答的一个问题，因为拍短剧的节奏有点快，可能你从一个故事里面刚结束，要进入一个新的故事，每一个故事里面都交错着相同的情感和共鸣，然后这种情感又是人类的基础情感之一，比如说痛、酸、甜，是吧？其实很难戒断的，你只要在这个工作节奏里，你只要想去钻进这个戏里或者人物，因为节奏快的原因，所以你很容易就会被打断你的思路，所以你得不停地逼自己钻到这个戏里面，钻到这个人物身上，就这样也不一定能去诠释得很好，无论是主观原因还是客观原因。所以你要说戒断这件事情，我给不了一个准确的答复，因为它是一个需要周期的事情。围巾还丑吗？围巾不丑，围巾不丑。哎，你们有没有注意到一个细节？其实孟怀金在车里面去给婉婉过生日的时候，其实他的那个礼物，你们有看到那个礼物是什么吗？
就是其实我们在做这部戏的时候，其实因为时间周期，因为第一部剧播到现在其实没播几个月，时间很短，然后我们要去做这个剧本，其实我们的主创团队就是花样年华包括七猫，就是其实用了很大很大的能量去做这件事情，因为很难，因为你既要权衡第一季的故事，还要去考虑第二季的故事。如果第二季的故事如果拍得多呢，对于第一季看过第一季的大家来说不是很好，那可能第一季做的故事要做多了，那可能对于新看第二个全新故事的朋友们又可能代入感没有那么强，所以这是一个很难的事情。就是我们这个团队其实就是讲刚才插断我了啊，是手套。就是我刚刚想说这件事情是为什么呢？是因为我们在第二季里面做了很多的 callback， 就是你会发现，很多事情，那个手套有没有印象？就是因为第一季的时候，舒婉来接这个下班，连接这个白色的手套，其实是一个手套。第一季舒婉来接孟怀金下班的时候。第一季孟怀金就是舒婉来接孟怀金下班的时候，大家有没有印象？当天的在下大雪，那天舒婉的手很冷，所以孟怀金就把自己的手套给了舒婉。再等到舒婉过生日的这一次的时候，然后那一天孟怀金就想送给她一个符合她自己的女生戴的那种没有分指的手套，只是那个手套最后给了一个镜头，大家可能没有看太出来。对，其实是手套。然后包括你看，其实孟怀金第一次抱着把舒婉从住的地方，第二次啊，我说第二季，孟怀金把舒婉从住的地方搬回自己家之后很开心嘛。大家注意看那个位置和楼梯的位置，其实是 callback 第一季的位置。然后包括有没有印象，有一天晚上舒婉喝醉了，孟怀金要给舒婉过生日，然后把舒婉夹着就进来了。第一季孟怀金夹着舒婉进来之后，把舒婉放在沙发的位置，恰巧是第二季孟怀金装醉倒的沙发的位置。有印象吗？有印象吗，朋友们？有印象吗？就是你知道吧？就是这个有印象吗？就是导演其实做了很多第一季和第二季的一些串联的位置。对，就是你想，就是有一天孟怀金第一季孟怀金出差了，然后舒婉就说你打扮的花枝招展，你也不带我，然后把他加回来，他不是晕了吗？他晕了之后就倒在那个沙发了。结果第二季等孟怀金喝醉了被舒婉放回来的时候，他也倒在了那个位置。很多的位置，很多的细节，其实我们都有在做。所以昨天在看剧，其实有很多朋友说觉得这个剧也用心，无论他喜不喜欢啊，觉得这个剧很用心，其实我们心里面是非常开心的。因为在大环境，我也不好说大环境到底是什么样，我们有在用心做，这份用心被别人看见的时候，这颗赤子之心是真的觉得很温暖的。然后包括其实导演做了很多很多的设计，然后但其实筹备第二季，你看其实有一些也是优秀的同行产的第二季都要等1年或者很长时间，我们这第二季连到现在播其实也时间很短，所以对每个人的创作都会遇到非常非常大的困难和瓶颈。我觉得如果给过我们更多的时间，还能做更多的一些创作。但是其实导演其实在这上面已经做了很多很多的设计，就是为了方便看过第一季的朋友们再去看第二季的时候会有一些共鸣。那为什么酒桌那段要给手部特写？那刚好这个朋友问了啊，就是你知道我刚才一开始说，我说孟怀金的爱其实很重，虽然说不能宣之于口，但是都在一些细节里。比如说孟怀，就是
孟怀金抱舒婉可以像抱一个小挂件或者抱一个小手办一样抱走了，但是孟怀金的体重压在舒婉身上会把小挂件压坏的，所以孟怀金的那只手一直在撑着。对，谢谢。谢谢大家关注，也希望大家没点关注的朋友们点点关注，然后还没有看《矮入山学》的朋友们，今天都可以去看一看，谢谢你们。第二部也是我们尽力了也用心的一个作品吧，反正希望大家能喜欢。喝口水啊，朋友们，说的口干舌燥。也希望大家多多关注小贾一轩老师。他今天没能直播的原因，我们本来就今天说好是要连线的，今天没能直播原因是因为前一段工作时间，就是我们这个工作节奏确实强度有点大，他身体不舒服。今天下午跟他打电话的过程中，他嗓子已经开口说不了话了，很难受。所以希望大家能也能多多支持他。这部剧这2部剧我们合作都很开心。你这方向我看不清。梦的背部为什么受伤了？其实他不是没交代，只是无法交代那么清晰，因为有一些东西其实也是不能交代清晰，就我们已经尽力在用一些服装呀或者一些信息啊去交代这部剧比较贴近原文的本质是什么样的一个背景，但是有些东西我们无法影视化嘛。他为什么受伤的原因是因为在把婉婉困住在房间的这3天，梦其实一直都在解决问题，但是在解决问题中受到了成瘾的伤害。对，他一直都去替婉婉在解决问题，他一直不停地告诉婉婉，等到一切尘埃落定，我能告诉你，因为那个时候蒋家的证据链呀，然后包括这个侯家还没有确定，反过来去帮助他，包括程颖这个人还没有落网。对于真正仔细看过大结局的朋友们都应该知道，梦其实没有开口表述自己的爱意的一个原因，其实是除了身份的枷锁，除了一些世俗的眼光，除了还有一些危机四伏的事情，就是多重固执把他困在了那里，然后当然也有对自己的一些判断的一些不清晰对，是保护，是一种保护，它有很多苦衷，所以其实写剧评的时候其实很难写我剧评也写了，我不知道会不会大家等会儿看剧的时候能不能看见。就是最近我播的这几部剧，我都是以第一人称在写剧评，直到写到孟怀金的剧评，我怎么思考我写不出来，我在那想了1-2个小时，因为太复杂了，然后又有一些沉重，也有它不完美的地方。我想以第一人称写个5000字得有吧，但是5000字你也发不出来，所以我最后以第3人称写了。我觉得在舒婉给予怀金的爱里面，怀金也完成了自我的成长，因为在那样的一个，在我看来，权力继承人的一个命运的一个锁链之下，他其实有很多的责任和有很多的秩序。对于他来说，做一件事情他最懂得的一件事情，在我看来，他最懂得的一件事情，他懂得权衡代价。在原著小说的一个背景下，
就是在那种历练下，或者说他的人物背景下，他一定是一个做事雷厉风行、做事很果决的一个人。这也就是我在第一部为什么根据剧情去表达人物的时候，可能大家会觉得有些凶啊，会觉得有一些因为他就是那样。而第二部真正进入到感情线里面，再加上舒小姐这一个唯一出现在了怀金的生活里，带给他的改变，让他这个人愿意去找寻自己的内心，去也都受到了舒小姐的感染吧，他会有很多温柔在。所以我觉得第一季和第二季是两个不一样的东西。然后第一季的我觉得细节，从拍摄手法和灯光啊，包括构图啊，包括一些摄影细节会比第二季多一些，因为第二季我们确实要承担的事情会更全面，所以留给我们的时间没有那么多。但是第二季的情感拉扯，我觉得会比第一季多很多，所以我其实还是很感谢大家，第一季和第二季都看了。然后对于没有看的朋友，希望大家可以第一季和第二季都看一下，可能这样看下来会更连贯一些。然后也希望大家能给我们多多点赞支持啊！就像我们第一季刚结束的时候，我说这件事情其实以前觉得没有那么重要，后来觉得蛮重要的，因为总之也不知道该因为什么，就是反正蛮重要的，也是因为有了你们的守护和支持，然后昨天晚上才能见证了这个梦二和大勇的这个爱情就是爱情的一个阶段性的一个结局，真的蛮感谢大家的，真的就是。你时常在有一些我觉得生活无论是生活还是工作，无论你从事什么工作，就是有的时候没有正向反馈的时候，你也会觉得这个心里面会有一些忐忑。但你对表演这个赤子之心如果被人看到的时候，你还是觉得蛮温暖的。包括我们剧组可能没有办法来直播，但是你会注意我给我们剧组的所有老师打一个广告啊，因为我们导演是一个 I 人，是一个他叫 Z 导，然后我们的摄影的团队是我们摄影团队是怀喜的哥哥的一个灯光团队，然后包括我们的后期团队是佳琪老师。其实你注意看我们矮入山上雪1和矮入山上雪2，其实很多 BGM 的配乐我觉得配的都很好，都是这些你们能看不到的一些工作人员付出的。能看到的可能是我们这些演员在屏幕面前或者在台前跟大家沟通，但是其实看不到的其实也是有很多工作人员付出了很多很多。因为做第二季我不知道该怎么跟大家讲清楚，但是真的你看一些其他优秀同行做的第二季，我看也非常好看，但是可能都间隔的时间很长。正是因为大家当初对第一季的期待很高，所以我们在做第二季的时候时间很短，周期也很短，真的是要顾及的，要顾前也要顾后，要顾及的东西很多，一时半会跟大家讲不清楚。但是也是赖以大家的支持，我们也努力把这件事情做出来。然后昨天大家也觉得这个剧还可以，蛮好看的，那就希望这种好的事情美好多多在你和我的身边发生，然后希望这份美好也能就是递给你们，希望你们也能一切都很顺遂。说退婚那里抹眼泪那个是自由发挥的吗？对，是这样的。我给大家讲一个说退婚那个抹眼泪这个事情。我昨天有看过大家的评论，大家在2集说抹眼泪的2个动作都还挺好看的。我也在学习你们到底喜欢看什么东西，因为每一个人思考角色和看剧的角度啊，包括思考人生的问题都是不一样的。然后我看你们说的这个，我刚好就解释一下。我和乔甲当时拍，就我俩已经看到对方的眼睛就很想哭，一说台词就很想哭。但是吧，作为孟怀金来说，他应该有他情感爆发的一面，但是本质上来说，他是托举，他是保护，他需要更再内化一些，所以不能太外化。然后导演就说你别哭了，然后但是那一条演到那里又是情难自已，又哭下来了。
哭下来之后，大家也没有喊咔，我就顺手把我眼泪抹了一下，就抹掉了。然后跟小贾拍那个吻戏的时候，是我俩吻着的时候，因为我俩这两天就是那2天拍情感戏的时候，其实是流过太多眼泪了。他什么时候流眼泪，我感觉我闭着眼睛都能感受到。然后那一天我又感觉到了，然后我就顺手在做要继续去摸索脖子的动作的时候，顺手就擦掉了，大致是这样。但是我是其实蛮喜欢，昨天有一个镜头是，在亲吻他的手的时候，没有看见眼睛流下了一滴泪，那个是我蛮喜欢的，那个其实是我蛮喜欢的，因为我感觉那个其实，就是隐喻一点会更好，谢谢大家关注，谢谢大家关注，没点关注的朋友们可以点点关注，谢谢。这里是矮如山上学梦2的扮演者王振鹏，对，又差点想说孟怀金了。然后包括其实你看，其实我说第1季的设计比较多，大家看第1季的时候会发现，每一次情感和肢体交流的时候都有闪电，包括这一次第2季的好久不见也有那个雷电。其实那天早上已经早晨6点多了，我们拍到早晨6点多，但是还是把那个雷电做出来，赶着天亮的最后那一瞬间做出来了。蛮好的。其实大家这么喜欢看，其实这是我们最大的动力。这个结局是你满意的吗？你说是剧里的结局还是什么结局？说真的，你俩拍戏的时候什么问题啊？你又瘦了吗？对，我是在拍孟怀金的这个角色之前，我是讲了好长时间。小贾多高？小贾蛮高的，你问小贾，他都能把我抱起来，你说呢？你的运镜遭到了嫌弃。那我知道你说的是什么事情，那我确实在这件事情上应该向他多学习。然后还有一件事情，然后就是孟川的那个小黄毛就是我就是小黄毛。其实我就是那天我去剪头发，我就说，既然已经最近很累，然后也没有特别好的剧本，我就先休息休息。我说我想给自己放个假，然后我就说那放个假应该有下班的这种感觉，然后我就自己去染了个头发。然后那天跟大家直播，提前预告这个山上雪要播之前，然后有个朋友就说孟川说小黄，我当时还没有反应过来，后来我才反应过来。我真的觉得命运这件事情，它就真的很稀奇。就我其实本来是想染红色，但是我最后一想，就是我也爱上火，我说红色我可能会让我火气更旺，我说那算了吧，我说我染个黄色。就是你真的就是命运这件事情就很蹊跷，也充满了这种好玩有趣的地方。然后我就染完了，然后那天直播我还没有反应过来，然后大家就说我说我那一瞬间我才想起来，小黄毛就是我自己。谢谢大家，谢谢大家。然后希望大家能多多关注，希望大家能多多关注贾逸轩，希望大家能多多关注矮如山上雪2，这对于我们来说蛮重要的，谢谢你们。然后我给大家讲一个特别有意思的地方，你们有没有看那个当时我们拍剧的时候一个花絮，我跟
小贾我俩不停的在笑场，天天在笑场一个原因，我们在演一场戏的时候也给孟川打个广告啊，我给我们小舅舅打个广告。我们在演最后一场戏的时候，就是孟怀金说我欠你一个名正言顺的时候，然后那场戏不是我要带着舒婉来孟家嘛，然后那个孟川不是当了2个季的蒙古人，就被蒙在鼓里的蒙古人，然后他突然发现的那个反应，我跟翟轩在现场我俩笑场了无数次，就是真的不要太离谱，真的不要太离谱，你知道，就是这种蒙古人破鼓的那种感受，真的不要太离谱。有没有第3部我真的不知道，朋友们，我看你们都在刷这个问题，你说不回答吧这个问题好像也不对，回答吧确实我真的不知道。我觉得有没有第3部我觉得就看缘分吧，就有了就我们就好好去做，那有第3部肯定是离不开大家得鼎力支持，那如果没有的话，我跟小贾也都在，希望我们俩在别的故事上再有一个不一样的感觉，所以就你得问问懂事的人就递本子了，朋友们，懂事的人就递本子了，朋友们，就是你得去问问这个，问问谁呢？我也不知道该问问谁啊，但我真的不知道啊。反正小说其实我看到那儿了，对。对，原著小说我有看到的，我其实也是这部小说的原著粉啊，但是我其实是先看到的剧本，看完剧本之后，我觉得这个人物蛮吸引我的，我决定要把这个人物好好去做好的时候，我就会去看这个小说，会去看。跟小贾合作怎么样？非常开心啊，非常非常开心啊！我跟小贾合作。蛮开心的，然后就蛮开心的，什么全世界只有我不知道，我不知道什么，我什么都知道。谢谢，没点关注的朋友们可以点关注，谢谢。哇，这个车里面灯光好暗呀。哇，小贾的生命力是很旺盛的，所以他这2天病倒，其实蛮心疼他的，那一定是非常非常心累了。哇，小贾的生命力，哇，像小强一样旺盛，你知道吧？我每天已经好累的时候，他精神力还非常非常充足，我真的觉得他很棒。所以之前我其实无数次称赞过我合作过的一些女演员，我觉得这些女孩子真的都很棒。当然完成这个工作当然一定跟自己的梦想和包括一些要养活自己有关系，但是我觉得大家都是在这个工作里面去做事情，有的人确实做得不好，有的人做的就是很好，当你遇到做得很好的人，你就是应该要说啊。但是我真的觉得跟我合作过好多女生真的很棒，小贾真的因为我年纪大了。OK 啊。哇，他真的很高精力人群啊，但也有他特别累的时候。你比如说，你们有没有见那个切片？我醒醒。当然他也有时候，你醒醒，今天早上一看你都没睡醒，没睡够吧，眼睛都是肿的。然后我会发现，其实Hello， 大家好。杀青的时候为什么哭了？有一些原因不太方便跟大家讲啊，真的不太方便跟大家讲啊。我觉得有一半是因为阶段反应吧。因为那一刻我没有想到会杀青，因为那一刻完全沉浸在上一场戏里面，然后那一刻其实导演其实也好像遇到了一些事情，所以我没有想到会杀青。突然说杀青的时候，我好难受啊。我内心的除了一些我不能去讲的我一些事情以外啊，
是因为在剧组拍摄过程中我们也是遇到了一些，就是我们就是遇到了一些不愉快的事情。那除了不愉快的事情是跟组外的人发生的不愉快的事情不是我们剧组的。那除了这个，我其实能讲的感受是，那一瞬间我就突然好难受啊！我说拍完了，这就拍完了。孟怀金好像结束了。然后我看见小贾比我杀青的早一点点。然后我突然就意识到，好像这个故事好像要结束了。这个故事结束了之后，然后我问我自己，我说有没有遗憾？好像有遗憾。然后我说你有没有尽力？好像也尽力了。然后我会问自己，你为什么还没有做得更好？然后那一瞬间又觉得孟怀金和舒婉的故事在那一瞬间好像被敲下了暂停键。会觉得有些难受，因为好像感觉没机会了。还有一些就是个人对人生的思考吧。然后所以那天我说我身体心里都不太舒服。然后来探班的朋友我也就是致歉了，我说真的抱歉，我说我今天身体和心理都不太舒服，我说可能陪大家说不了什么话了。然后我就上车走了。就是刚才时光也是老粉丝问那个问题，其实对我就我也知道也会有人问，就我觉得有一半就是因为阶段，就那一瞬间我好像感觉我还没演完，我还想演得更好，我还想在这个故事里面，但这个故事被敲了暂停键。然后我看见小贾，其实他真的是早比我杀青那么5分钟。当我看见他举着花的时候，我说好像故事结束了。然后刚好那场戏也是他在说，如果你把 Smoky 戒了，就别再抽了。就有点难过对。然后大家朝夕相处了那么多天，无论是跟小贾还是跟剧组的一些导演同事，然后我们也比较能大致猜到心中有哪些遗憾，然后也能大致猜到心中通过10几天的就是10天不到的这个工作吧，彼此都努力了什么，然后求全了什么，所以那一刻是蛮难受的。这是一个比较真实的感受平常也不太会说，今天刚好问到就说了。也就到此为止了，因为所有的事情都会到此为止，所以没有关系的。总体是美好的，因为美好总是大于这些事情。因为美好总会多过那些可能没有那么完美的事情，是吧？然后哥有没有吃到小贾零食？吃到了。小贾是一个哆啦 A 梦
然后其实每天会带很多零食，然后我说我减肥我不敢吃，他说吃吧没事儿，吃吧没事儿，把一个那个大的那个购物袋，通给我掏好多零食。我说我真的不敢吃，我说你吃了不肿，我吃了肿，哎，吃吧没事儿，蛮开心的，真蛮开心的。然后能跟大家一起坐这儿聊天，我也蛮开心的。真的能跟大家坐这儿聊天，我也蛮开心的啊，真的非常开心啊，因为很幸运了。就是因为幸运的是你遇到的大多数人都是好人，然后完了之后你还有这个热爱的事情可以做，也是因为大家的支持，你还有幸，蛮好的。什么歌啊？蛮好的啊，太像了是吧？像他的口吻对吧？是吧？没胡说，蛮好的。谢谢。他怕你第二季帅到他。我怎么在车里直播？是因为确实我那个房子，因为我出来了，没有在家。我出来，我那个房子里面漆黑一片，播不了。唯一我车里面，而且我房子那边没有信号，然后只有我车里面这边有。因为我不在家，所以我在车里播。不想再赘述这个问题。今天发公众好可爱 ，OK。谢谢，没点关注的朋友可以点关注啊。你现在看到我就想哭，没必要吧？希望你看到我的快乐会多一些吧，别看到我就想哭啊。见过寿司好吃吗？那天我们俩，我在减肥，然后因为有一天就是睡得不是很好嘛，然后起来脸就会肿，这也就是有的朋友会问，有时候会为什么看着会胖一点，就有时候会水肿，你知道吧？然后因为长期也累，消不下去。我说我在减肥，我说你不要在我面前诱惑我。然后结果那一天我都没吃东西，然后到了下午拍那场戏的时候，我真的饿得受不了了。然后我给我自己的助理小伙伴说，我说你能不能给我点一个汉堡王不要酱，然后我光吃里面的那个牛肉。然后但是我们拍的那个地方就比较偏远，没有东西。然后此时此刻小贾点的寿司到了，当时我不知道他就是给我喂的那个东西是什么味儿。然后我说我真的减肥不吃，他说你吃一个吧，没事儿的，你肯定不会胖的。我说好，我说那我吃一个，然后我就这样的，笑着我就吃下去了。然后吃下去之后，我嚼了没2下，我就觉得不太对，然后我就蛮有趣的，谢谢你们。衣服是不是跟舒婉同款？真的吗？不会吧？我看今天开播一直说我衣服，我俩什么同款？对啊，他说你吃一个吧，没事的，你肯定不会胖。我真服了。真的同款吗？我俩衣服同款吗？啊，你说他那个拉夫的是吧？我这个就是一个就是普通的一个类似于 polo 衫。你说他那个拉夫那个好像是白的，我好像有点印象。哎，你这么一说，我靠，命运真的是，哎，真的好厉害。真的好厉害。朋友们，给你们播首歌听吧，换首歌听。之后，稍微等我一下啊。我还是觉得刚才那首歌蛮好听的。
我觉得这首歌蛮好听，黄毛是吧？嗯。什么要开学了？对，给要开学的朋友们要说一声啊，祝你们学业有成。因为我老就是有看到你们私信啊，虽然说我比较爱潜水，但我有看到私信说哥，你能不能希望我逢考必过呀？就是学习是一件终身的事情，希望你们在学校这个最美好的时光里面能把握好自己的。希望能快乐的去学习，希望能学有所成，希望你们真的逢考必过。然后对，今天前几次直播我也都有在说，今天刚好趁着直播人比较多，然后我想说一下我为旺旺发声，拒绝虐待流浪动物，尊重每一个生命，希望大家能对生命有所敬，有温度。我为旺旺发声。王老师学习的时候不快乐吗？有时候快乐，有时候不快乐，这很正常，这都是相对的。但是不快乐就休息一下，等快乐的时候再来学吧。隐藏起真实的悲欢，可我无法再隐藏，想要倾诉的愿望，只有冷漠以对，它才不会在。欢迎我们的孟川，蒙古人孟川，欢迎我们的蒙古人孟川。想拥有，因为最真实的悲欢，你像烟火般短暂，爱很像灰烬般不堪，世间最完美的答案。好了，今天呢，可能。川儿，咱们私下到时候信息发，谢谢。然后呢，我想跟大家说，今天可能就要下播了，因为我自己还有其他的事情要做，因为我出门其实是带着我自己的狗狗的，然后我需要继续照顾它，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是，我觉得周末最近看剧其实熬得都挺晚的。然后我不太希望大家因为在看我的为剧宣的直播再熬得很晚。我觉得看过剧的朋友们可以好好休息，去享受周末，因为周末其实对每一个像打工人来说都不容易。我也其实是打工人的一份子，其实休假我也不太想占用大家太多的时间，希望大家能去享受自己的生活，去陪伴那些你想去陪伴那些重要的人。去度过一个开心的周末，还会跟大家再见面的，希望你们都能照顾好自己，然后想跟大家说感谢你们的支持，希望你们能多多关注，希望大家能多多支持矮如山上雪2，然后谢谢你们，谢谢你们，因为有你们我才有戏演，谢谢你们，感谢你们。唯一能做的就是希望能遇见一些好剧本，然后用心去演戏，为把自己热爱的事情做好。然后想跟大家说的就是照顾好自己，然后总之就好好的吧，开开心心的啊，这也最重要了，其他的都没有什么太多的实际意义，开开心心最重要，保护住身体。然后今天给大家说拜拜拜拜，然后希望大家多多支持《矮如山上雪2》，没看过的朋友们希望点关注，然后给《矮如山上雪2》多多一些支持，这样子可能才会有更多的好的剧本呀，或者说机会，对。
至于3的问题，我也如实的告诉大家，我真的不知道，大家可以去问一下。但是我觉得不止于3，不止于3。拜拜拜拜，晚安，晚安晚安，朋友们，晚安晚安晚安。然后最后说一下，谢谢今天给我点赞，谢谢在我直播间关注的朋友，也谢谢在直播间送礼物支持的朋友，谢谢你们，感谢感谢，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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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晚安，拜拜。